妈耶，黄牛肝又长出来了！儿，据知情人爆料，第二批牛肝就已经长出来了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没长出来又是空军哦。昨天才下了阵雨，肯定长出来了，走。我还没捡过，我也想去捡。那走啊，我没路。走嘛走嘛走嘛。啊，走快走。等到我来给你背。哦，走走走。我们走走走。哦，你刚刚是不是故意吓我，把我吓一跳？谁是快来？一朵，青头姑姑，这片就有了。我们间隔5米，地毯式的搜索，一朵都不要放过。走，媳妇儿，快来快来！找了半天，终于发现了一朵。太不容易了。还被你发现黄牛肝。妈耶，又发现了！哦，都烤到了，我这根本都烂了。盖个是好的。哇塞，太不容易了。进来进来。太漂亮了，极品！哎呦，进来进来！我这儿有个，我在开过啊，可惜已经坏了。你看像不像爆米花？走，我的天！妈耶4胞胎！4胞胎！我已经激动的话都说不出来了。还有一朵，这朵精品。实不相瞒，我已经空军了几次了，今天总算开张了。这儿看这儿，哦哟，看双胞胎。哎呀哎呀哎呀！好快捡哦，一会儿莫打白雨了。我看了天气报的，今天没得雨。彩云天气是分钟级降雨预报，位置精确到每条街道。你看这条街，未来几分钟下雨，几分钟雨停。降雨中红色的代表大雨，黄色中雨，绿色小雨。可以看到未来15天逐小时的天气情况，对准备计划出行特别有用。快下雨的时候还会给我推送降雨提醒，真的很实用。点击视频左下角就能免费下载。这种最安逸。漂亮！进来进来。我第二个，是个啥形状？啥形状？你看这形状。Oh my god！ 进来进来。都是刚长起来的最安逸哦。我的天！哦，极品极品极品。哦哟，这个刷把就，哎，这个可以的。爸爸，哎，哦哟，哎，啊，干一波，已经这么多了。厉害吧？哦。走走走。又发现了。哦哟，我这。哇，哦，漂亮！哎，妹妹捡到好多了。捡了半公了。哦哟，太捡了半公光，走。好漂亮！你这说捡这么多啊，我咋没找到有这个呢？他捡了好多啊？你捡了几个？哎，看我的。哇，真看不到。嘿嘿。看你捡些啥子哦？净捡些板板球。哥，你看看我捡啥菌种？我倒水。哦哟，哦哟，你啥子哦？你啥子哦？你这净捡些板板球了，多得要不得？一朵都要不得啊！啊！你不说的一朵都不要放过吗？我啥时候说的？